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21号，现在这个时间呢，事儿出的多，反而时间顶的就那么种感觉。20号，这个李瑞，在八宝山进行了葬礼，党旗也盖上了。习近平、李克强，胡启立对很多朋友都已经陌生了。胡启立是当年政治局常委，1989-1964时的政治局常委，所以他没有像赵子阳那样完全被打倒，但是呢，他基本就去了官了，丢了职了，反正就这么待着了。因为那你政治局常委，按照中共的规矩来讲，那是国家级、国家一等一的干部。那我看到他的女儿李南央在昨天第一时间就接受美联社的采访。美国之音就做了一个抢了一期节目，啊，对他进行专访，他就说出来，他说为什么这个李瑞最后按照正部级和习近平送花圈？按照正部级是李瑞的遗孀，啊，也就是李南央的继母抢来的。中共的体制之下是个种族歧视啊，种的歧视。如果李瑞定在了正部级，今天他住的房子，李瑞现在的房子，留给家里人的房子不动。你看李瑞住多大房子？如果李瑞这个级别下来了，比如说正局级，啊，不到部级，正局级。副局级，那完了，这个房子有可能会收回去。北京部长楼在牧区地那一带，那房子卖多少钱啊？这是国家的房子，他们都不用交钱的，象征性交钱的，国家补贴就全都取消了。李瑞的遗孀，与其说是给李瑞争一个正部级，不如说是给自己争来未来，跟未来后边的日子，这房子不能收，都是这个了。昨天我在另外节目中已经跟大家讲过了，我说呢，李南央跟他的继母有分歧，一定是在这地方。那中共一定要给他，习近平一定要给他盖上党旗，是顶这口气。是顶这个，李瑞的叫三不：不盖党旗，不开追悼会，不进八宝山。那就卡在这儿了，对吧？他的继这个他的遗孀非要这条件，那怎么办？习近平为了给他盖党旗，就接受了这个条件。可是，一接受这个条件，正部级。在八宝山开追悼会，习近平必须送花圈，这是党的规矩。花圈是这么来的，习近平、李克强必须送。那我相信胡启立跟田纪云那是概念不一样的，那两个人是对他、对李瑞是真真正正有他的思考。但是李克强跟习近平是迫于中共党内的局势、党内的规矩，强奸了他们。这么党的规矩强奸了他们，他们必须送党旗，送这个花圈。结果这边只有他们名字，这边没有对李瑞的任何评价。就为了盖这个党旗，就为了就这么讲吧，习近平要让李瑞盖上党旗，就等于是奸污了他。可是习近平又只必须送花圈，所以中共党的规矩又奸污了他。那这个李瑞的太太、遗孀非要这个条件，就把他们全玩了。你党的规矩是这个条件，就把他们给强奸了，就这么来的。所以大家要知道，这是真正的种的歧视，真正的种的。这种中共体制当中最邪恶、灭绝人性的问题，在整个李瑞这个故事中就显现出来了。
很多朋友我觉得意识不到，在这个环境中你意识不到中共对人的伤害。那这些人活着的这些人各自为了自己的利益的时候，你就会看到被中共是背后的生命一圈套一圈就把他们全都玩死了，就把他们都给凌辱了，包括习近平李克强自己本身也被凌辱了。李锐把1935年到2019年的所有他的文字资料，那是他一生的生命的过程，全给了这个女儿，这个女儿冒着被抓的风险都给弄到海外来了。他女儿是冒着风险的，那如果抓了他是有可能的。李锐说习近平没想到文化水平这么低，是在2003-04年，李南央在现场，习近平请李南央他们吃饭，全家吃饭，作为省委书记，那是带着一份敬意了。他个人去请了。那在酒席上，在吃饭上说的话，搞不好李锐就有日记。为了拿这段日记，如果李南央敢回去，你抓不抓他？我觉得十有八九会抓他。而有篇报道文章题目这么说的，蔡英文，中共政权不放弃武力就没有对等谈判，没得谈。是国民党政治人物提出跟中共和平对谈，签署两岸和平协议，寻求稳定，提议引发了欧洲议员的关注，促使蔡英文做出公开回应。这个东西我们不管是国民党也好，民进党也好，在我个人眼睛里，在现实的环境中，如果你可以看到在加拿大的驻华大使他做出了那种特别的事情的时候，你看到瑞典大使在也围绕着中共做出那种特别的事情，瑞典大使有可能被抓的，英国的国家情报机构的最高官员之一，曾经的最高官员之一，曾经的三任首相的，最主要的智囊顾问，在最近这一两个月里面，以歇斯底里的方式，以毫无顾忌的方式，力挺华为能够在英国住下。我眼睛里那就是代理人，你查查什么叫代理人，你查查那代理人跟间谍有多大的区别啊？那是非常显而易见的，根本逃不出去的，非常显而易见，根本逃不出去。如果在美国，如果在加拿大，在瑞典，在英国，乃至于在这个澳大利亚都有这种人的时候，这都是洋人来的，那在这个中华民国的政坛里有多少代理人？台湾国民党主席吴敦义14号提出，如果国民党重新执政，按照两岸条约签订两岸的和平协议，那触动独统的神经。20号，蔡英文接见欧洲议会对台小组，发表自己的看法。说明如何响应欧洲议员关心的两岸和平协议。你看，所以基本就是这样。中共的体制，它现在的给我感觉呢，其实在动用了很多，开始动用了很多它在海外蕴藏的力量。感谢对台小组，而且呢，感谢转交了155位欧洲议员联署的支持。有谈到台湾政治人物提出的和平协议，他说在中国不放弃武力犯台，强推一国两制的框架下，没有任何所谓的对等谈判，也不会有任何真正的和平，台湾人民会谨慎面对这件事情的。我个人觉得那是这么回事
就很难想象一个被强奸者跟强奸者进行和平谈判，进行一种友好谈判，我觉得就是这么份滑稽，这个东西就这样了，对吧？他并不是尊重你的，他把你当成一个，这获取了你，占有了你，是他一种权利跟利益的表现。我们是个民主的国家，方向很清楚，我们要自由，要民主，要安全，要繁荣，台湾的未来由我们自己决定，这应该是讲得很明确了。那至于说国民党为什么这么说，里面有太多的党派之利益，就是在政治参与过程中，在政治利益过分强悍的过程中，就像人的欲望一样，他过分强悍的时候，他会容易失去了人的生命的善恶的判断，善恶的判断。那人家是人家的事儿，就我个人来讲，我觉得就这么回事儿。在中共体制，在2019年，你看到的就是，如果从某种程度上来讲，人们在选择善恶的问题上，大多都在跟中共政权相关，大多是在中共政权问题上你的站队。因为中共政权本身是这天地间最大的恶魔，代表着天地间最大的恶魔，人的很多人的恶的源头搞不好跟他相关。大陆人被党文化教育之后，你的凶恶的一切是拴在他身上，所以政治就是个笑话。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